原厂铁盘的平庸该被碳陶盘终结了。昂攻级碳陶材质，减重50%，操控轻盈，稳定输出，超长寿命80万公里。再搭配上 AP9561大6活塞刹车，搭配后轮95404活塞刹车，缩短刹车距离，安全无忧。踩下刹车，感受碳陶盘应有的迅猛响应，这才是威尔法的制动姿态。